狮舞和龙舞是中国传统文化中重要的表演艺术形式之一，他们在庆祝节日、庆典和其他重要场合中扮演着重要角色。在马来西亚槟城乔治市，这两种表演艺术形式也有着深厚的传统和文化背景。槟城乔治市作为马来西亚的一个重要城市，每年都会举办各种文化活动，其中包括狮舞和龙舞表演。这些活动吸引着来自世界各地的游客，让他们亲身体验和欣赏中国传统文化的魅力。在这些表演中，参与者身穿色彩鲜艳的传统服装，手持狮、龙头，配合鼓乐和音乐，展示出优美的舞蹈动作和技巧。狮舞通常由两名舞者扮演一只狮子，他们协调动作，表现出狮子的威武和灵动，而龙舞则需要多名舞者共同操作一条长龙，展现出龙的神力和力量。这些表演不仅仅是为了娱乐观众，更是为了传承和弘扬中国传统文化。通过参与和观赏狮舞和龙舞表演，人们可以感受到中华文化的博大精深，增进对传统价值观的理解和尊重。槟城乔治市的狮舞和龙舞活动不仅是当地华人社区的传统庆典，也是一个向世界展示中国传统文化的窗口。这些活动不仅为游客提供了一场精彩的文化体验，也为当地居民带来了喜庆和欢乐的氛围。为了让您能够充分体验这次活动，我在轻微的雨中拍摄了视频，至少持续了一个小时。您必须观看到最后。从现在开始尽情欣赏整个游行。请帮忙点赞、分享和订阅，让这种文化传播给更多的人。
这就是今天的视频，希望你喜欢，请帮忙点赞、分享和订阅，这样你就能及时收到我们发布的新视频。期待很快再见到你。